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Wang Toby。这是啥？篮球挑战？算了，还是等一下再玩。不好意思，忘了给你睡觉了。好险，我有睡眠药水。不给你上厕所是我的本领，所以我先给你洗澡。继续来拿我的飞行币，逗你开心。我太难了。我太难了。收一下每日优惠奖励，舒服，少拿一瓶睡眠药水。要不给你喝满足所有要求的药水。算了，还是给你拉屎吧。来打篮球获得奖励吧。我也来抽奖喽！还算行。想玩弹珠啊？好了，可以了，玩完了。你别笑。来吃饭。我剪辑有点累了，能不剪吗？不能。干！搞错了，再来。我剪辑好不累哦。那你就别剪了。成功逃脱剪辑。撑死你！我的飞行币不够啊，怎么可以坐飞机？这是啥？挺漂亮。但我还是觉得这个比较漂亮。我看汤姆猫快长大了，买一个饥饿药水好了。
终于生日了，生日快乐窝！来治疗。来坐飞机了。电机好累啊，终于可以结束了。我好像记得我还下载了汤姆猫跑酷。FXXK 真的来了。
我真的是白痴，我为什么要自残？那影片今天是真的结束了，不知道为什么这次的剪辑真的非常累。订阅点赞，不见不散。